在高雄，一位女子她日前在各地出没，不断的向民众开口讨钱，甚至有几次呢，因为借钱不成爆发激烈口角，因而多次闹上新闻版面。好，没想到大年初七，借钱姐她再度出现在高雄市立殡仪馆，向民众来借钱。那么其中有一位先生，他还记得借钱姐的长相，当场是戳破她的伎俩。干嘛？你要干嘛？拍我干嘛？一发现有人在拍，借钱姐停下脚步，理直气壮质问对方：“拍你到处骗钱啊？拍你干嘛？”骗钱？骗你的钱吗？我让你骗你的钱吗？我没有被你骗啊！你在到处跟人家骗钱啊！自知理亏，借钱姐转身离开。大年初七，她现身高雄殡仪馆，逢人要钱。还没进灵堂，就有一个女的跑过来说：“哎，六十八块不？”我说。这边三百块没穿，然后我姐差不多钱，我突然觉得说他很面熟，好像是新闻都有在报道的，我就跟他讲，你那么出名，你那么有名，新闻报道通通有，你还在骗呢，然后他就掉头就走了。大概过了半个小时吧，他又回来。在殡仪馆工作的人也都说他是这里的常客。真好啊，我们来吃饭啦，我来坐车啦，我讲啊，好好去五里特产，阿妹呢？礼堂有管理员啊，我们如果看到，我们就会立刻叫管理员。六 K 钱。他四处向人讨钱，早已恶名昭彰。去年四月曾大闹咖啡厅。叫老板出来！叫老板出来！你不要报警哦！报警！直接报警！录影！不用报警了，不用录影。录影！父亲派出所已经知道了。女子总是假借没钱，在高雄多个地方出没，向民众借车资、殡仪馆、医院、高捷、计程车，还有火车上都有过她借钱的身影。被人看破手脚，总是恼羞成怒，更在计程车上踢出无影脚。我就不在，你再给我。太老啦！太老啦！干啥会啊？你把门走哦！我就带去他家。女子利用民众善心到处借钱，有人不堪其扰报案，涉及违反社会秩序维护法。这回在殡仪馆，因为太出名，被人识破，再登新闻版面。记者刘文发、许琼文高雄报道。